前2部影片带大家游遍了苏州免费的经典景点。本部影片我们将打卡点评必吃榜上的苏州美食，去结合菜市场和美食城的新式市集转转。这家的匠心猪肝面是姑苏的非物质文化遗产。欢迎大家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。和一般的面不同，苏式汤面这边都是面加上一份浇头，可以点冷浇头或者热浇头，然后把浇头放到面里或者单独吃都可以。今天的浇头点的是一个罗汉净素和弹珠大排。大排肉经过了调味，就算不蘸酱油，味道也还可以。这个罗汉净素浇头有笋干，这边是茭白笋末，还有油面筋。江浙沪这面很喜欢吃油面筋，就是一种用豆制品。用豆腐做的一种豆制品。汤面的咸淡适中，加的浇头，清脆可口，香菇和木耳煮的也很烂，味道还是很鲜。这个蛋皮大排的话，因为是用蛋皮炸的，所以呢，大排肉和炸的皮有点松脱了，另外炸的皮也比较厚，但是吃起来很酥脆，水平也很在线。这个团购网站打卡赠送了一个绿豆糕，一咬浓浓的桂花香味，非常非常香，但是味道好像这家店的价格比普通的苏州面大要贵一些，但是从这个出品和环境来看的话，价格还是值的。原来这是一个菜市场，后来被政府改造成了新式菜市场和市集一体的结合。那面呢是菜市场区域，不过现在都已经收摊了。除了蔬菜，还有文创、鲜肉、豆制品、米面粮油，其实卖的跟普通的菜市场差不多。边上都已经改成了这样的，其实就是小店。卖菜的晚上都已经收摊关门了。然后旁边吃饭的地方还是开着的。
市集里有一些小桌子，也可以让人堂食。苏式生煎、苏式面、苏式点心。苏式烘焙。太湖1号大虾，68半斤3只左右。在这家玉永盛点了4个生煎，生煎就是像小笼包一样，但是呢是把小笼包一面煎焦，然后在另一面撒上芝麻，是江浙这边的传统小吃。这个是大虾双拼，看看里面是什么。吃的时候蘸上料，然后呢咬一小口，不能让汁水流出来。里边是满满一副大虾，但是这虾有点像是冷冻的，不是很新鲜。皮很脆，但是这馅料的味道，大虾不是很新鲜，然后其他的东西也吃不出来是什么，味道很一般，评价是还不如小杨生煎。再来个苏式甜点，点了一个赤豆糊圆子，就是红豆泥加上糯米小圆子，然后再撒上一些桂花粉，尝尝什么味道。没什么桂花香味儿，吃豆也不是很甜，还可以。圆子是没有味道的，就吃一个口感。一份10块钱，也不贵。总体而言，味道一般，价格也不算贵，是一个网红打卡点。名字很好，寓意很好。早饭来一个大众必吃榜的猪新年点心店，那个芝麻汤圆，然后一份蟹黄鲜肉小笼。小笼包要等个6、7分钟。6、7分钟好，可以。
这个汤圆长得并不是圆的，带个小尖尖。点的是芝麻汤圆，长蛋和宁波汤圆有什么区别？汤圆没什么特色，中规中矩，还是这蟹粉汤包比较好吃。看到这个加它的汤还是有点黄黄的，是因为掺了蟹粉。打开一看，确实这蟹粉量还是不少的。这样的话，看来30块钱6笼6个，可能6个不是很贵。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蟹粉，能吃出一粒一粒的颗粒感，可能是虾子。汤汁还是很多的。吃蟹粉汤包一定要蘸醋，不蘸的话会有一点蟹粉腥味。总结一下，这家祝新年汤圆芝麻汤圆一般般，没有什么太大的特色，可能其他馅料的比如鲜肉汤圆会好很多，但是这个蟹粉汤包确实很不错。蟹味十足，要比其他的那种说是蟹粉汤包但是一点吃不出蟹味的好很多。30元的价格也还是能够接受。下部影片会带大家到有小台湾之称的昆山，看看专为台湾人建设的天后宫，还有造型独特的金字塔楼，敬请期待。